刚把这个土豆给削好，米饭刚蒸熟，刮了这么大的风，开始下雨了。哇，湿了，外面都。这有人来了。哦，这是我弟，我弟去搬石头去了。干啥呢？虎子，在那别动。大家好，我们是穷游兄弟骑行西藏。昨天晚上呢，就在这个村庄的服务中心搭个帐篷休息了一晚上。晚上村子里面的狗啊叫得特别凶，都是藏獒。现在已经10点多了，今天我们要去香格里拉的帕纳海。老工匠呢也在收拾装备，昨晚他就在这个下面休息了。今天我们就要分开了，他要往前面继续走了。我们呢可能还要在这儿待上2天吧。我们昨晚就在那个村庄休息了一晚，旁边呢就是纳帕海。刚才我跟我弟去那个地方买了一瓶水，就赶紧上来了。这边是一个观景台，知道为什么我们不在下面要在上面吗？因为这个地方不能飞无人机，所以说只能爬上来拍一下了。这边都是骑马的。这骑马好贵呀，700块，好几百块呢。好了，我们现在去那个地方给大家拍一下这个湖。最高点，要是无人机能飞的话，我俩根本就不会上来。我们上来费了好大的劲啊！自行车和虎子在那边放着呢，车子先放到这儿，我们去那个地方拍。那个就是天空之门，好多人在这拍婚纱呀。我们拍完之后还要继续爬山，就要离开了。今天天气不好，不想在这扎营了。这就是香格里拉的纳帕海。今天的天气不好，没有昨天的好。天气好的话，确实挺漂亮的。今天天气有点糟糕，看起来就是这个湖面都是黑色的。阴晴。虎子恐高啊，你看。千里之外，雾里看，把所有的春天都揉进了一个清晨，把所有停不下的言语变成。他还在这儿拍婚纱呢。哇，这个人太多了，这车全部都是拍婚纱的。我们2个还是走吧。哇，这下面呢是环海公路，我们昨天只走了一半就不走了，全部走下来的话40公里吧，应该是。我俩现在爬到这儿用了20多分钟，前面应该还有2公里多就上214国道了，前面还有一个观景台。这里不能飞无人机，感觉少拍了很多东西，就觉得没意思了，是不是？哇，我们捡了一点东西，一包 smoke 还没拆呢，还有一点啥？口香糖，还有一个大重酒，这就上次在那个破旧房里面那个，还没拆呢，我去。这个是有点黏，薄荷糖，这上面有点黏，给。哎呀，给，就是那个红色的袋子，我看着就像是没有拆，然后我让我弟去捡了。哇，捡了这么一个大重酒，哈哈，运气太好了。走吧，去把那个垃圾袋给捡起来，回馈咱也捡起来吧。我们把那个垃圾袋捡起来，看里面还有啥，还有东西呢。啥呀？拿过来嘛，拿过来我看一下。
为啥？它有点黏的这个烟。这里面是口罩、垃圾，他可能扔垃圾扔错了，把这个给扔了。嗯，走吧。走。这个坡非常的陡，把这个坡给爬了，就上国道了。我们捡了一包大重酒，高兴的都不在乎这个坡了。于是到上面给它拆开。我们总算是爬上来了，这个坡用了40分钟。上面呢就是214国道，我们还得往前走。这个路就变得不好了，推着就更费劲了。现在我们把这个拆开，爬一个坡，捡一包大重酒，值得，还挺值的。哇，还是翻盖的呀，个人感觉还不错。前面这个弯我们就上国道了啊，我这个车子上不去，得让我弟帮我推一下。这个坡有点陡啊。OK， 可以了。现在我们来到了214，前面呢就是观景台了。刚才就是这个坡，太陡了。我们已经上来了，我感觉在这儿看的没有在下面那个小观景台好看。在这儿看的话就很一般，很平常。这儿有卖那个玉米的，还有卖烤肠的，还有卖牛肉干的。牛肉干要吗？这我们也不要。这牛肉干怎么卖的呀？这个要80多50小包。 50啊？下次就是来，那个多有点贵了。啊，拿了一个玉米。我们还是继续往前走吧。这边没什么好玩的。哇，这个坡爬的太崩溃了。我还好一点，我弟基本就是100米就要停一下。这边还好，就是那个绿牌子那个地方特别的陡。现在还能看到纳帕海啊。前面就要下坡了，哇，感觉好远呀，怎么走都走不到。看着很近，走了半天还没走到。我们终于爬上来了，第一个垭口，这里的海拔3600多。我们两个感觉还好吧？就是有点喘，其他的都没有问题。垭口停车区，在这休息一会儿。前面应该就是下坡了。幸亏我们今天带的水比较多，到现在还没喝完。前面是下坡。应该是10多公里吧。虽然是下坡，但是我俩都不想走了。看我今天带的这个，你穿上了？带这个爬坡好多了，真的比以前好多了，就是稍微有点累得慌，其他的都还好。本来今天不想走，想在那个边呢。本来今天我们不想走的，但是那个地方不让搭帐篷嘛。然后环湖呢，我们昨天也环了，虽然说没有环完吧，但是也环了。再加上今天天气不好，湖边那个风特别大，我们俩骑车都骑不动，然后就继续往前赶了点路。下完这个坡应该就可以飞无人机了，前面就是白马雪山。好像可以一直下到白马雪山。不是，我们下到下面之后还要再往上爬。现在海拔是3600，然后再下到2000多，下到2000多之后，然后再上到4000多，
就到白马雪山了。明天可能会赶路，可能不会赶路吧。休息差不多了，继续赶路，长下坡。哇，这个坡有点陡啊，慢点儿。 Lewang ke kocha nendo de Rawang ke jelo la kana Dani Poria Ranganam hingoma tin sor sama por Ranga chitoma malang tin sor sama por 中间那个就是雪山。 Poria Ma Purnama Titarjiri Yeah. Ma Purnama Titarjiri Ma Purnare Valajiri Ma Purnama Titarjiri 这边的饭馆还是比较多的，看来今天买东西不用乱跑了。离开香格里拉的纳帕海之后啊，尤其是过了3600的那个垭口，哇，这整个世界都变了。我觉得这边就更壮观了。啊，太高兴了！连续下坡34公里，我去，哈哈哈！哇！ 可能我们要翻过中间那个雪山了，到下面了，冲啊！我们已经下了20公里的坡了，这个刹车片受不了了，非常的烫啊！我们不想走了，想在这儿扎营了。这边呢有一个空房子，但是是锁着门的。但是房子后面这个地方，我觉得是可以扎营的，环境也不错。我觉得都不着急那么走，再往下走就要走那条路了。 但是我们真的是不想走了，主要是我怕走不完，天就黑了，那样的话太危险了。这两边全部都是悬崖，特别危险。有峡谷。这边呢应该是个水池吧，看一下有没有水。哦，有水啊！这个水能吃吗？应该可以。 应该是可以吃，你看一下，你再沉淀一下就可以了，我看不出来的。你放一下。哦，应该是可以吃的，这个水挺清的，这应该是山上流下来的水，然后沉淀了就可以了。今晚呢，我们就在这儿搭帐篷了。这四面环山，应该不会有什么风，信号也有，水也有，就是很多虫子和蚊子，这都是小意思。 我们俩住的这地方还挺高的，景色特别好。今晚还得用石头压着，毕竟我俩这个地方还挺高的，以防万一吧。啊！希望明天的天气比今天好啊！要是明天的天气比今天好的话，这个地方绝对不错的。今天的天气有点糟糕。 这边好多箱子呀，泡沫箱，那边也有，那两个烂掉了，这边也有几个，两个，这两个也是好的，里面特别干净，一会儿用这个打点水洗脸、洗脚、洗头都可以。这个天说黑就黑了，赶紧收拾。帐篷呢已经搭好了，车子呢今晚就放到这儿了，车子里面的东西都已经拿出来了。 那个不重要的东西都在外面，应该没什么问题的。准备做饭吃饭了，幸亏我俩没赶路啊，就搭个帐篷的时间，天都黑了。今晚呢炒一个土豆，然后
做一个稀饭。我弟牙齿不能吃辣的，这个土豆就清炒吧。然后再煮一个白米饭。刚把这个土豆给削好，米饭刚蒸熟，刮了这么大的风，开始下雨了。哇，湿了外面都。这有人来了。哦，这是我弟，我弟去搬石头去了。虎子，站着别动。哇，这个风太大了，下雨倒没事，把这8个角全部都给定了。这个地方刮风太危险了，主要是前面这几个角，这几个角没重量。哇，这个风太大了，还有雨，今天这么倒霉啊！饭还没吃嘴里面呢，怕什么来什么。做饭吃饭啦！做饭吃饭啦！做饭吃饭啦！它不就是刮风下雨吗？这是蒜，这么多蒜，用这个蒜炒那个土豆。我弟他吃不了辣的，啥也吃不了。把蒜给炒香了，然后直接放土豆，把土豆的水控制。随便下雨，只要它不刮风就行，我就烦它刮风。哇，准备吃饭了，兄弟们开饭喽！炒的土豆里面什么辣椒都没放，然后这是我们蒸的米饭粥。我要吃辣椒的话，我就吃这个云南的泡辣椒，挺好吃这个粥啊！真没想到啊，还是这个雨突然就来了。刚开始来的时候有风，它是先刮风的，后下雨。不过现在还好点，只下雨不刮风了。这可是一大锅呀！我们2个多吃菜少吃饭吧。4个土豆。虎子特别害怕，就是打雷啊、刮风下雨，然后帐篷里面就哗哗响，他就很害怕。多吃菜，少吃饭。这个饭明天还有呢，这个饭明天早上的时候再吃的。我们还有一些零食，但是那零食怎么吃都不如吃一顿饭。真的，那零食你怎么吃都不如吃一顿饭。哇，这个米饭蒸的非常完美，以后就这么蒸米饭。好的，难得我哥夸我。我这边还有丹山蘸水，我弟不吃辣，我以后就这么吃，分开。你们说我弟这个牙齿不用拆线，用拆线的。我今天看了里面那么粗的线，黑色的，就是拴了，这边拴了一坨，这边拴了一坨，这个必须要拆的，那个线很明显，粗的线。虽然说这2天下坡很爽，下完之后就得吹了，一下子吹到4300的海拔，所以说这2天要好好休息一下。这也是我们第一次推着车上4300。今天上的是3600， 3600没有一点啥感觉啊，就是很喘，就是喘。我吃饱了，这里面还有最少2碗菜，这里面还有很多菜，多得很。这个让我弟吃吧，我弟吃的比较慢，这个都包给他了。我要开始剪视频了，这视频还得剪。
今天也没直播。好了，今天视频到此结束了，感谢大家点赞。주락급만 람뜻해서 자게링 왜 파타데 덮쇼 반영된 만용셀 내 yar랑대 양철을 안 줘야 일러유빠대 바리 송야 사나유빠만 람대 송야 반영된 만용셀 내 고야라 줘야 오 반영셀 너 만용셀 오 반영셀 너 만용셀 Oh, paño sé, no maño sé. Oh, paño sé, no maño sé. 大家好，我们是穷游兄弟骑行西藏，我们的装备已经收拾完了，垃圾也打包好了，地面也打扫干净了，就要离开这个大草原了。今天的目的地香格里拉市，全程50公里，出发。 좋아하던 마음 카타르나야 이치랑 대바이 잡에 앞이냐 니 딸의 와리 반영 너만요 Pangatin mi di syum tak syukin calon kau cutuni Kami je satu bayang yang sebuah bacanan dalam roya Demi je adanya yang pilihan dalam roya Kau akan dalam partikan hari sendiri bercarte Kalau ya tak mati dari wari di tabinya ricine Manyo di manyo serni goya la choya Oh manyo se No manyo se Oh manyo se No manyo sé, oh paño sé, no manyo sé, oh paño sé, no manyo sé. 哇，这个塔也太大了吧！这应该是香格里拉的一个建筑性标志，这么大！哇！走得越近它就越大，哇，这么大呀！啊，走得越近它就越大。